车子测试完事，接下来卡特准备处理一下 A 柱这块损坏的部位，先将车窗的装饰条拆卸出来，给凸起的地方敲平，然后把裂缝的位置焊接上，再将其打磨一遍。手艺虽然差点意思，但也够用，有些凹凸不平的地方等会刮个腻子喷完漆问题不大。翼子板跟引擎盖卡特也拆了那辆16年特斯拉的，暂时用着，匹配的还不错，没有出现大的缝隙。把这个车头塑料框架跟保险杠也给他们放上去看看效果咋样。框架装上去后，卡特发现右侧翼子板跟引擎盖无法重合，缝隙比较大，随后便重新又给他们匹配了一下，没问题后，下面咱们把这个损坏的挡风玻璃拆出来。眼前这一套的工具可是卡特专门上商店买的，花了不少马内就为了拆这块玻璃，他这裂痕真多，感觉随时都要破裂。用细小的铁丝把周边的玻璃胶刮一遍，就这铁丝好像还可以用来钓鱼鲨鱼那种，应该都没问题。玻璃胶都刮完事，再利用两个吸盘直接将其取下来。安装新的挡风玻璃之前，卡特打算给 A 柱这位置刮个腻子。刮腻子跟打磨反复操作差不多有七次，终于给他搞定了。卡特这腻子刮得跟倒刻有的一拼，再给他喷上一层底漆，引擎盖跟保险杠还有翼子板顺带手也给他处理一下，然后把他们拉到喷漆房进行喷漆。都喷好后，咱们再给他们拉回去安装到这辆特斯拉上，看看整体效果，简直就跟新的没啥区别啊。接下来将车子拖到喷漆房，对整辆车子进行喷漆。喷漆工作都完成后，下面就该是一些收尾工作了，把车头的线束整好，再给传感器跟压缩机安装回去。缺的零件卡特都从16年的特斯拉上面拆，估计那辆应该是不准备修理了，散热器都给搬过来了。散热装置安装好后，给车子倒入新的冷却液，然后排一下空气，检查一下保险丝盒的状况。两个大灯也是拆的，一鼓作气给前挡风玻璃也整上去，好在这个是旧的，不然700马内要打水漂。给周边打上一圈特殊胶，然后安装这块新的，其实这也是一块二手拆车件，新的要1800马内，就这700卡特都嫌贵了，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给车窗的装饰板也安装回去，更换新的安全气囊。卡特给自己这辆特斯拉定制了一套扰流板，看着还挺帅气。雨刮器跟储物箱都安装完事，这辆特斯拉 Model X 修到这里也就完工了。下面咱们给车子清洗一遍，这次卡特不准备开出去跑几圈，而是要跟自己这辆猛禽比比动力。卡特这完全是不怕烧电机啊，花了个把月的时间刚修好的车子，这是要往坏里整的节奏。